到底机器人炒出来的菜好不好吃？现在和芡粉1分58秒，这个菜就好了。哦，结束了，麻婆豆腐装盘。这也太简单了，已经有点像那个麦当劳、肯德基那个感觉了。川菜版的麦当劳，你师傅知道你用机器人炒菜吗？知道。川菜其实一直都是一个特别好的品类，但是全国性的川菜连锁品牌是没有的。今天我们打卡这家店秋金川味小炒，它是一个在成都做了10多年的江湖菜老品牌。然后他们做了一个新店型，据说里边创新式的用机器人炒菜解决了川菜标准化的问题，更省人工。我们今天去看一看，到底机器人炒出来的菜好不好吃。黄总，秋金小炒的老板，你们是用机器人去了厨师化？对，中餐最难的一个地方，第一，厨师是有圈子的；第二，就是厨师基本上来讲都还是比较贵的。另外一个就是人呐，他因为自己生活的问题，忠诚度其实是。这个店主打的产品是招牌菜是回锅肉和麻婆豆腐，然后我们这一次专门针对全国市场和我们做了很多试调嘛，我们原创了一个酱香回锅肉，它的工艺和做法跟传统回锅肉是一样的，但是它的味道就是以酱香为主，微微一点点辣。明白。所以说你在店里面看到有很多小朋友、老年人都在吃。一般厨房用几个人？标准厨房配备应该是在6个人，但这个店现在因为郑州马上要开业了，所以说储备了郑州店。它实际上就是个 L 型，在这个档口就是烧的菜，这就是有经验的餐饮人，台面纯平，看见没？然后第二一个就是把蒸的菜和那个就是凉拌的菜放在一个区域解决，所以说这里放2个人，一个人解决烧的、煮的，然后另外一个人解决蒸的和拌的。主要重心就在这边，这边就是纯粹炒的。然后我店里面60%到70%的菜是炒的，所以说像这样的店的话，每天最繁忙的工作就是这个配。哎，这个是做麻婆豆腐，它的所有动作就是挤。这个就是机器人自己投料的盒。先中午自己给自己炒个菜了，我说正常情况下这儿只需要1个人。昨天回锅肉卖了130份，然后就1个人。我觉得人要去解决味道和动作、温度的问题是很麻烦的事情，菜都不标准。那我们希望用工业化的设备去解决它，把菜炒得稳定。但是上面还是有配方的。我系统上面现在几百个菜，你从这儿拿一份麻婆豆腐，对，放在这个盒子上面，这儿有个磁吸片啊。哎，随便怎么放，它自动会调的。OK， 这时候你在这上面选一个麻婆豆腐，然后点 OK， 点 OK。你现在要比对的是它的料盒，料盒1、料盒2、料盒3。这时你点 OK。1分58秒，这个菜就好了。油现在它在自己加，你注意看它的爪子，每一个时间段的温度不一样，它的速度是不一样。这台机器多少钱？现在外边没有买，这是你们自己研发的吗？对。注意看啊，这个豆腐下去以后，它的速度非常慢。哦，我炒的是嫩豆腐，芡粉一定要均匀。现在和芡粉，所以说它是有脑子的。哇塞，油水都不用拆袋。哦，结束了。麻婆豆腐装盘。这也太简单了，哇塞，已经有点像那个麦当劳、肯德基那个感觉了，就是做川菜版的麦当劳。你看它这边这些东西的摆放，他特别去讲了他自己的米是由农夫山泉煮的。你看它旁边放了一堆农夫山泉，这个是标准的，就是1袋2斤，然后2瓶矿泉水，然后当着客人的面在这儿撕开袋子。你看这个地方设水龙头不是给客人洗手的，我要求每个服务员煮米都要煮好。五常大米给我们授了块牌，中国10大好米饭餐厅。我们打造的是前厅后厨都可以通港的模式。今天是玉米碎，今天是你每天的米7天都不一样，每一餐都会煮2锅白米饭放在这儿。你看它的爆品产品价格，25块9的麻婆豆腐，花椒鸡杂12块9。这个是超级会员菜，是你成了我们的会员，你就可以终身享受原价20多的菜12块8块。银川味小炒这个项目，所有的逻辑就是做好中国人常吃的56道家常菜，就做你家楼下的餐厅。对，我的父母他能坐下来吃，我就觉得 OK 了。哎呀，很棒，这就是回锅肉，正儿八经检验的时刻到了。考验你一个问题，炒得好的标准回锅肉有个什么特点？干瘪吗？标准的四川回锅肉加起来，它要起灯盏纹，就是这个肉卷起来会像那个电灯泡的那个屁股一样，就是弯的。尝一尝，好吃的。酱香回锅肉就完全不辣，这是我们的核心技术。怎么样把回锅肉做了不辣？老年人、中年人、小朋友可以吃，但是它又不能够丢失回锅肉原本的那个香味儿，让你眼睛看起来又要有视觉。好吃的。这是正宗的荣昌土猪肉，它的猪肉特别香。就我想做一个不掺假、很真的品牌，你让我做那种网红餐饮，我还是干得出来，有点浪费精力。1862年第一份麻婆豆腐
非常有特点，但是现在很多人不会这样做。我们是找了正儿八经的老川菜师傅，把这个配方还原。问你个事儿啊，你会不会觉得机器人炒菜没有灵魂啊？这种话，你是怎么平衡这种事儿的呢？我作为一个餐饮人，我绝对不做那种违背道德的东西。我作为一个消费者，我肯定就要想，他的菜做得好吃，食材的质感也好，然后上菜的速度又快，最重要的是我结账的时候又不贵，那我为什么不来他这儿消费呢？至于他用机器去，那谁家里面没有几台机器呢？打蛋还有一个打蛋器呢。这个性价比情况下，综合毛利大概现在还能做多少？60多，而且它这个一次性收餐快，不仅仅是收餐快。我觉得洗抹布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，那就不要去干这件事情。因为人均30-40的店给人的感觉就是，要么脏兮兮的，要不油腻腻的。我是希望消费者来了以后，哦哟，干净。哦，这个蹄花汤好大呀！这是一条整只蹄花，600克。蹄花汤，你喝完之后，你的嘴皮是干的。对，这是真正的胶原蛋白。这个蹄花汤比好多卖蹄花的做得好。再尝一碗，大家不要觉得成都哪家蹄花汤都做得很好喝，其实做的好喝的蹄花汤不多的，巨下饭的鸡杂啊。全国所有的中餐连锁店的酸辣鸡胗、火爆鸡胗，基本都在24块钱到28块钱的价格之间。那我的价格12.9块，哎，消费者一下子就有一个对比。其实你真的挑战了一个非常难的事儿。餐饮人现在做连锁的都在做去厨师化的东西，火锅、烧烤、炸鸡，因为简单且它的味道不容易犯错。就把每道菜都炒好这件事情，其实是很复杂的一件事儿。它每一个菜的调配还是要花很长的时间，更何况炒完之后，你还要把它机器人化。如果你只用四川的调味料，你做不好川菜的。所以过去几年，一个是在做实验，另外一个是在磨机器，第三一个是全国的供应链要汇总。明白。你比如说这个茄子。那为什么这个茄子没有黑籽，然后它的皮烧出来之后是紫色的？你只能用广西的紫茄子。哎，我不知道大家信不信啊？我这2年其实见的餐饮人里面，少见有黄总这样的给我讲产品的，因为大多数餐饮人讲的都是模式。这事儿。蹄花汤真的好喝，我对蹄花汤是有鉴赏能力的。我跟你说，真的不是所有蹄花汤都好吃。那个理性果盘男子，你们家蹄花汤其实做的很一般，我都想吐槽好多次了。我觉得这些产品都很好，它就是让你觉得很下饭。但是这个蹄花汤，我跟你说，真的就是惊喜，就手舞足蹈的那种感觉，就咻咻。整体这个产品的感觉，还包括黄总刚才跟我聊的这些事情呢，让你真的对这个就整个这个店是很有信心。他提出了一个质的改变，就是他用机器人炒菜，能够最大程度上保证标准化，同时我可以不用预制菜。刚才我们看秋金的这个逻辑，就是后厨全是备菜，而不是预制。就是我不想再做一个拿出去生命周期不长、可变数太大的。是这种菜，下一个时代的连锁应该要拼硬实力。是的，老板得吃，老板的家人得吃，做菜的人得吃。你看我们员工餐，所有的菜跟客人桌上一模一样。川菜连锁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命题，本身市场机会特别的好，大家其实对于川菜的认知，包括对于回锅肉、对于麻婆豆腐的认知，其实是非常非常高的。就是我觉得秋金其实就是要干一件什么事情，把川菜连锁是一个什么标准，先把它提出来。秋金的发展计划是什么样子的？这个月底开始，我们就正式出川，先出四川，先去郑州啊，先去郑州。我觉得我的机会来了，是不是多少我们也能有点合作？欢迎老板。这个事儿最好的一个点就是这种类型的川菜小馆，目前全国没有啊，对，而且它天然解决了自己营业额的问题，就基本上它开出来肯定营业额不会太差，它无非就是要算笔账，就是你的人效、你的品效，对，你能不能裹得住这个账？对，所以说其实你是用时间沉淀、提炼菜品，然后靠机器人炒菜和连带着你的整体的丰富性服务在解决这个问题。鱼香茄子没有那么甜，很棒，不能变黑啊，鱼香茄子，然后茄子的颜色不能变。我师傅的标准，你师傅知道你用机器人炒菜吗？不知道。去年年底给我说的是做得好，继续加油。那个时候因为我们态度不太端正，当时就喊顺口话，我要去厨师化，未来我们不用厨师。现在低调点，就去大厨化，厨师还是要的，要，再盛一碗。